来，怎么样，八妹？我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，哦，什么决定？我要干大事！我要自己开一个实境节目。你准备好了，准备多少钱要赔啊？我没有钱啊？所以我决定要自己写企划案，跟电视台争取。没想到这么多才多艺，连企划案都会写。谢谢。企划案在哪儿？拿出来看一下嘛。还没写。那你刚刚演的那么慷慨激昂、雄心壮志的。我就是还在想说要什么节目类型啊？哎，现在外景的实境节目这么夯，哦，那是。朝这个方向准没错。全哥，掏出一些想法给我好不好？拜托。我想到了。好。职人实境秀。哎，现在黑白大厨不是很夯吗？哦，很多人喜欢看呐。对。你可以开个节目叫做《黑白无常》，有没有？配合你的纸扎人的人格特质，你这个人设特别的准确。黑白无常就是黑夜白天不寻常的地方，现场直接去感应，你感应不到什么就别回来，你就去，可以很适合你。不行啊，黑白无常。我不管，你再给我掏一个。好，我请今天的来宾掏，好不好？今天还可以掏4个，不要说掏1个。大家一起掏。欢迎杨贵妹。外景节目基本上大家也是参与了一段时间了，对不对？他们是做了一段时间，那从 game show 开始，对。这次这个对面比较更奇怪了，哎呦，他们的外景节目是这几年的事情，实境就是啦，可是如果外景是小时候就是小时候20几年前，我是从外景开始，一个叫《地球万万岁》的。哦，后来他跟虫虫是我美丽新世界的外景，对，我跟高一平主持的那个节目。对。今天呢，你们做外景节目呢，虽然资历比较浅，但是你们的感受很深刻，是吧？跟他们的那种访问啊、街头搞笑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比较街头搞笑，会有一点瞧不起人。他们是实境生活感的，他们跟这个他们是有特色。这次入围也是实境，我们是有特色，他们是很色，特别色，我们是特别色，有特色跟有够色不一样。来，我们现在分享的第一个环节，外景节目不容易，那些让我忘不了的酸甜苦辣。古巴雪茄大破财，哎呦，你又不抽烟，雪茄跟你什么关系？因为我那时候就是很早以前的那个节目，就那地球万岁，可以不用一直捧的，可以放后面。你可以他想当举牌客了嘛？你在看起来很庄严呐。古巴雪茄大破财，就那时候就是也是地球万岁，然后那时候就很难得，因为其实那时候的节目就是刘志汉比较走日本线，贾永杰走欧美，因为他们就是一个会日文，一个很会一个刘志汉，一个贾永杰，对，然后我就是走东南亚的路线，因为我比较适合逛菜场，我都磨下 K 夹呢，就觉得有一次我被分配到那个墨西哥跟古巴，你知道我多开心吗？就是那个要飞22个小时去那个地方的，你要先在美国 LA 转机，然后再转到墨西哥，墨西哥要先玩个几天才能真的进到古巴里头去。所以那时候觉得说哇，何德何能？所以那时候就觉得好开心。然后所有的朋友一知道我要去古巴之后，就帮我们买雪茄。然后我想说好啊，难得去啊，因为那个古巴雪茄，你知道现在买有多贵吗？如果就一条，它是用一条算。比如说现在一个口一把就小的话，大概是这样的长度，再长一点点，大概这样的长度的话，就是3000块一支哦，一支。然后因为我们那时候到古巴我就好期待，因为那时候他们说古巴有3大特产：1莱姆，2雪茄，3就是他们那里的女人如果屁股大到可以把脚踏车的桌垫盖住的话，她就是 sexy。你本人就觉得如鱼得水，那时候化身了一条鱼，哇，艳冠群芳，是不是？艳冠群芳，哇！而且我跟你讲，他们真的很喜欢那些就是有点丰腴的女人，他们连那个画都是胖胖的女人，然后躺在那个地方这样子，就觉得我在那边如鱼得水，所以我在那边超开心。你有常被搭讪吗？是没有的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可能我太小只，因为他们真的就是很高大高的，对，然后很性感这样。然后到那里的雪茄工厂因为到工厂就狂买呀，就真的买那种一捆一捆的。然后真的到那个他们的雪茄店的时候，我就买那个，你知道
超美的那个口一把的那个啊，它是一个木盒，而且弄得很精美的木盒，然后就这样子推开来，然后就一整排，大约20只，所以就大概买了3盒左右。然后另外它还有那种什么 Romeo and Juliet 那种铝制的，很像那个试管的那种。为什么雪茄这么熟啊？就因为那时候去拍，所以认识了。还是要 Romeo 然后 Juliet 对，然后就打开之后就血管银那个像雪茄，然后是银色的管子，然后像试管打开，然后就一根拿起来，所以就买超多回来，好就回来。然后想说，我那时候其实也没有做功课，不知道雪茄，我一直以为雪茄跟烟一样可以带200支，然后也是自己傻，然后我也仗着想说我们是有导游带，又是拍摄团队，所以我其实那时候有点对啦，就是有点想要偷作弊这样子，我自己不对，然后就最后全部 check in 之后呢，我们就在那又在吃东西，就听到我跟摄影师的，比如摄影师叫曾国成、钟欣凌、曾国成，我们还想一下，是我们的名字吗？我们就继续吃，然后又1月来了。什么钟欣凌、曾国成说：“叫我们，就觉得怎么回事，所以我们就冲到海关那里，然后进去的时候，我们所有的行李全部都被打开了，然后雪茄全部被翻出来，然后他就说你们带太多雪茄了。那我说可是导游没有说，他说你们带太多雪茄了，你们现在先去罚款80块美金。所以那时候飞机已经快起飞了，所以我跟我的摄影师就赶快拿着钱跑到楼下去缴了80块美金的罚款，然后上去之后呢，他就说。”我可以让你选1盒，你就带1盒走，然后我另外让你选2、3个 Romeo and Juliet 带走。所以换句话说，我的那个那一捆呢？1捆，买好几捆就在那里。然后嘞，2盒的口一把的木头的在那里 ，Romeo and Juliet 一些在那里。然后到最后我们摄影师真的超酷，他气到他就说：“那我们在这里抽可以吗？”我说。不要冲动，会死人。他说对哦，就是太气了，所以到最后就是我们就带了一个木盒。好狠的，罚都罚了耶。对，罚都罚，他干嘛罚你们钱呐？罚钱，他就是你就是不能带那么多，他本来就是要罚钱的。就是给他就好了呀。没有，他就是要罚钱。而且我最后算一算，如果那2盒再加 Romeo 的Juliet再说，我想大概10万跑不掉。哇！因为1盒如果20支嘛10万可能现在20支的话，如果1根3000块的话，就大概6万嘞。好伤心哦。对啊，可是我比如说那个行李箱全部翻开的那一刹那，你真的有点觉得我要被抓了，心一寒。那个后面那一车都是在跟你相亲的是吧？不是啦，那是武装的队伍啦，他们就我们那时候去那个墨西哥跟那个，就是他们好像有人在抗议吧。对，然后就有一些证据，那是政报警察哎，那时候政局不还是不稳吗？对，就是他们常常会有一些抗议的什么。那政报警察哎，对之类的。 OK 啦，你有没有看到我？有，又瘦又美的，真的，对，你瘦，因为你震爆了啊，震爆，对，因为震爆部的，你好棒啊你。对，就那时候去哪玩，很年轻啊，小时候。我先，女神合体受威胁，你跟哪个女神合体啊？很多女神，不止一个，因为之前我跟立东一起录一个外景节目，叫《女孩好野》。对，那个节目是啦啦队，啦啦队，对，没错，跟一群啦啦队女神们，她们还有哪些啦啦队啊？他们有来宣传过，兰兰、林香啊、李多惠、韩国的啦啦队，什么都有。哇，张立东这是你一辈子的高光时刻了。对，我跟他讲啊，他真的这样子讲，哎，峰姐，我跟你讲，这是我们的巅峰节目，这是我们人生巅峰的节目，人生的巅峰，好好把握这个机会，会让你们巅峰的节目，让你们太开心，睡觉都在笑啊。对啊，对吧？李多惠、兰兰、林香，还有每一集会有3到4个，是有过夜的吗？其他啦啦队来过夜，要过夜的。对，因为是办旅行，边旅行边玩游戏的那种感觉，很 OK 啊。节目的定调，我们就把它定调成渣男。他是渣男，你是什么？你是没有，我们的分位你们的人设怎么分配？他就是一集会跟喜欢一个女生暧昧，然后再跟上一集的女生说不好意思，我喜欢上她了。哦，每一集都凑新的 CP， 然后他是从头到尾都是专情，喜欢一个人，就是喜欢兰兰，就喜欢兰兰。对，虽然中间有新闻，然后他被甩了就没事。这不用提，没有在一起叫什么甩？对啊，对，甩要有在一起才叫甩啊。对啊，中间就没了。但是我的角色就是渣男，一切都是为了节目嘛。我做了之后呢，好像受到很多好评，很棒。但是也有很多他们女生粉丝的威胁。哦，因为这些啦啦队都有铁粉，都有他们都有很多疯狂的粉丝跟我说，你凭什么跟他身体接触什么的？
你干嘛跟他做 CP？ 他们是私讯你吗？私讯我，然后说有留要一些什么杀你什么的，都有各死种。亡威胁？真的，你再碰他，我会杀你哦。你有截图吗？你只可以告他这个可以。告哎。哎，我都没有哎，我看到，感觉就是他们的粉丝，我就不敢点进去，因为点进去就会有显示嘛，我就不敢看不。能让他看到你已读就对了啦。对，我怕。那你会真的出门就开始有点对，后来我走在路上都很怕，有人说丰田，我觉得不好意思就跑，我怕被他们揍。危险。万一是怕什他们么那么高？你怕什么？你长得跟大谷翔平一样哎。我很弱哎。我只是高，对，但我从来没有打过架，什么都没有。乖小孩。你把人家抓的，人家根本踢都踢不到你啊！可是台湾遍地是球棒啊，球棒回不来，我还是会被打死的。哇，我们还很羡慕你们这个。你看还有这个合照，像这种，你看，像情侣的照片。左边那是谁？尹乐啊，乐天女孩尹乐，还有右边是兰兰。哦真的都是女神哎。笑得很开心，她是雅涵，也是乐天的，身高差，雅涵啊很，像情侣一样这样子拍照。什么情侣跟拐杖一样长得。很可爱啊。妹姐，你说李多惠，你在沙滩干什么？男友视角，我的手机里面的那个相簿全部都是他们的照片。真的。你看，能跟他们一起生活，对啊能出去相处、独处、过夜，这样被还有人拿钱给他们。这也太开心了。要付出代打个价几。次应该也还好吧？对，被打几次被打刚刚好。但立冬就不会被威胁。你看，女神踩背，而且这个都是不是录影的时候，私下的哇，帮我按摩。这泰式按摩哎，为什么会有踩背的地方啊？这个就是在这个健身房玩游戏，哦，是健身房。在身边，还硬要牵手，他根本不需要牵他手，跌倒了，他硬要牵他的手那。录影空档了。我这节目的福利真的不错哎。趴那里的是谁？雅涵，雅涵乐天的棒球队的女拉队。哎，你太过分了。哦，很开心呢。很开心。享受呢。两小无猜，火力全开啊！妹姐，刚刚你说很羡慕，说他们这节目，你很羡慕这个节目。对啊，很羡慕什么享受啊，都是美女啊。妹姐也可以开一个外景节目，就有一堆那个鲜肉啊，对，少年的，对。柠檬、懒懒、林香，他们帮我帮你按脚底，帮我擦脚，帮你。这太过分了啦！哦，因为我们在那个啦要写字啦，哇！啊，在脚底写字，这对啊，功力太好因为凤了。梨的脚臭，哦，不是按摩脚底啦，是玩游戏啦。玩游戏你们拍完收工都腿软了吧？哦没有，是隔天早上起来腿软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哇，那真的是综艺节目主持人。我们是综艺人。心哦。哎，其实对我们来讲，这个也是这家综艺节目主持人，哇，得奖，我们应该高票哦。不是啊，因为这对我们来讲，其实男生也是一种定力的考验。哦，因为你每一天都要跟这么多就是这么漂亮的女生一起相处，然后呢，我们那个玉林哥，还有每一天就是他这个没事就是帮别人凑对，对，然后他就说，那这一集，那你跟他好了。然后他就是像这样，然后我们就要用力去表现嘛，就对不对？拱他们两个在一起。对，那你要表现的话，你又不能说，哎，你真的走心，万一你真的喜欢他怎么办？所以我们要克制。没有吗？没有吗？没有，大部分是没有的。我不信，我们都我不信。克制了。对，哎，你跟懒懒那个其实你们其实蛮搭的耶。没有，很辛苦，会很辛苦。为什么？他就要配合比较多了。我观察了很长时间。你说懒懒要配合他他啊，他要配合他，他会比较吃力一点。我要变就比较专情嘛。对啊，要比较辛苦。对啊，大家笑一下，这个是笑话。一个沈玉琳，一个张立东，一个丰田，你说你这些女神谁的颜值比较好？当然是他啊。对啊，又会中文、日文，然后也会讲一点台语，然后又搞笑，呆萌，就呆萌，对不对？对你跟那三个出来，你会跟谁走呀？当然会跟他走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
没有，其实他很受欢迎，真的。张立东啊，没有啦，但因为我们比如说外景节目，因为你要长时间跟你的搭档相处，所以你会慢慢越来越了解他。对然后其实很容易会像演员一样，也有可能这种情况，日久生情啊对了，会那种感觉是你不自觉的，然後默默的就是越走越近这样子。像我有一阵子，你现在是在解释吗？我解释啊，我有一阵子就是跟我有一个节目是外景节目，然后那时候我的搭档是那个林莎，然后呢，我们都会一起出外景去体验各种生活这样子。有一天他就突然讯息我说，哎，睡了吗？然后我就说，哦，还没睡啊，怎么样？他就说，那我今天心情不是很好，然后可不可以跟你聊聊天？哇！然后我就想说，林莎没有别人可以聊。去洗澡。半夜12点超过了。啊？那你可以讲说，那我可以先去洗澡吗？要是我的话，我一定会说，那我可以先去洗澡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我不管，就因为他要跟你聊天，要聊太晚，我的确有说我还没洗澡，哎，这样子，我的确有说，然后他就说，因为他很难过，他想要请教我一些工作上的问题，然后我说 OK 啊，我就说那怎么样，我们要怎么聊？去那个交易厅吗？然后他说没有，你可以来我房间聊。误会大了。张立东，我觉得这时候你该准备的都要准备一下了。要准备什么？我开始健身，开始做。要准备些什么？刷牙，不怕1万，只怕罚的不止1万。然后好了，我就赴约了嘛，赴约去他房间，打开门，然后他就是穿那种简单 one piece 的这种大 T 恤，然后呢是下身失踪的吗？然后他那时候其实已经卸妆了，然后但是其实他卸妆也是蛮漂亮的，对啊对是 OK 的。然后他就说，我就在门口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说，那你过来坐啊，他就叫我过去坐。去啊，去继续。然后我就去，对啊，我就想说去啊，好像已经很明显了。对，已经很明显了。然后我就做了，然后我想说男生也不要别扭，不要那么扭捏啦。我就直接说，那所以你是真的有喜欢我还是怎么样嘛？我就直接直球对决。哇塞，你这样问，因为我觉得差不多不要让女生问成这样了，切入主题了。不要再问就太假，这一定要太假了，太假。超酷对啊，不的。要拖时间，都12都快1点了。哇！你到底多老多需要睡眠呐？不是啊，都1点了，要不然大家聊天那就无聊了。对啊，直接问了。对，直接问了，然后我在看他要回答的时候，就突然砰，门就被破开了，他全部人冲进来说：“社青狂，生日快乐！”真人，你生日啊？我就知道，要不然太夸张了。没事献殷勤。我请问这种假仙人跳，对，这就是仙人跳。外景八卦满天飞，原因都是在他身上。拍摄的地方比较远，离家比较远，的确有工作人员被那个打扫阿姨撞见，就正在进行式的时候，但也很惨哦。当天全组人都知道，这个一定要讲的啊，这个不好讲。哦，拍谁？要是有一点人，他一定这样啊。太夸张了。没事献殷勤。我请问这种假仙人跳，对，这就是仙人跳。我想说怎么可能？张立东老师讲，右手放在心脏上，左手举起来。他的电话挂下来，你往上走的过程中，你在想什么？想什么？你在想什么？我想我何德何能啊？我想说，你想说你怎么会被翻牌？我的努力终于被看见了，我的才华。好可爱啊！我想好多，我的努力。我就想说，林莎是一个不看外表的，他是一个有内涵的男人。你的灵魂了，对，你的内在，因为他一直说我很好笑，有趣的灵魂有趣的灵魂就是你，对对对不对？对你觉得你今天被翻牌了，没错吧？对啊，你看，所以啊，哎，如果他稍微有一点没有定力的话，对，就那个了。我可能已经被关在警局。你看，哇，真的在场哦。对啊，那时候帮我庆生，对啊。妹姐对于这种哦，在外面工作啊、拍摄啦、节目啦这种，然后日久生情的这种经验，你有没有？我自己没有，但我看过有。你看过有？对，很容易哈。其实在所难免，对不对？对，
有很多时候因为拍摄的地方比较远，离家比较远，然后剧组住在一起时间比较长，好几个月。几个月，好几个月，那一定有感情的啦。对，所以工作人员跟工作人员之间，演员可能也有，我们不知道。但就的确有工作人员被那个打扫阿姨撞见。哇，打扫阿姨，对，就正在进行式的时候就被撞见。可能没有按那个嘛，他可能没有按那个没锁，那个禁止打扰嘛，所以那个打扫阿姨工作人员正在工作，就正在进行。工作人员正在工作。但也很惨哦，当天全组人都知道了。当然，打扫阿姨讲，打扫阿姨会讲啊。打扫阿姨说：“哦，拍谁，要是有一两个人，一定这样啊，就是差不多这个语气。一出门就讲。”是不是？当然不是这样。那打扫阿姨在那里打扫好几个月了嘛，可能认识。打扫阿姨可能跟钟欣就认识了，他在心里说：“哎，你们那个两个，这个一定要讲的啊，这个不好讲。这个很下饭的。这怎么可能窝在心里头？对呀，这种消息很下饭，对呀，很吓人吧？吓人。你的酸甜苦辣也让我们分享一下，来，好，来，高空滑索下破胆。哦，这是你忘不了的事情。你惧高？我没有惧高，那有什么好吓破胆的？好，我们这次呢，老少女去到那个日本去找那个，整季都在日本，对，整季都在日本，整季啊，对。然后呢，去一个地方，比如说高知，我们就去了8天，就是拍，对，高知县靠近东京哪里？哦，他在四国那个地方，哦，四左下角，对。然后呢，我们去到高知，当然我们也有小鲜肉啦，啊，然后我们当然有谁呢？不好讲，不会有你就对了。本来是心怡姐，本来是有小鲜肉跟老腊肉有时候有不同的效果哦。好不好？好，我改天翻你牌。这位云腿是什么？陈哥，你反应太大，本来是有你的，本来有对，但是他时间很难敲。哎，本来有你哎，他可能只去1天这样子。高知不能说去高雄嘛，高雄我就可以去了。那我们去日本呐，日本不能就去资本啊，差很远啦，差很远，3个多小时哎。那你们有谁吗？还有哪些人跟你们一起去？然后严艺文啊，钟欣凌啊，我啊，你们是主持人3个，对，3个老少女，然后还有3个鲜肉吗？还是什么？一个，每一站一个鲜肉。谁受得了？他哪有体力？每一站有一个啦，对，都很优质，但颜值啊，跟那个蛋都很优质。哎呦。讲得很好。我们去日本是去找住在日本的台湾人，OK，我们想要关心他们怎么生活，漂亮，然后在那里的状况。这好哎。但后来呢，我们也碰到了喜欢台湾的日本人，对，当然也让我们很感动。那但是呢，我们当然这是我们的目标了哈，可是我们当然空闲时间我们还是到处玩乐，所以我们的小鲜肉就帮我们安排了高空绳索。多高在什么地方？就在4万石川的地方，我们要坐车。4万石川，对，一个非常大的河，然后等于有点哇，好漂亮大的河。对，我们要坐很远上山，然后这是一个没有围栏的桥啊。是，没错。而且它涨潮的时候，这个桥会不见，这么高，有涨这么高，所以这座桥叫城下桥。对。是非常有名的，离水面起码有10公尺哎。是涨潮可以涨这么高，是就是如果河水比较湍急的话，或是可能雨比较大。然后它那个倒影很漂亮，它倒影很漂亮，房子山呐的倒影很漂亮，你会觉得自己在拍大河里。对，然后它那个不是涨潮的时候，那个鱼是逆游的，但我们不懂它叫什么。哇！然后呢，去到那里的时候，我们的小鲜肉就说安排我们去高空绳索，滑索。对，我说我不行。我一开始我就说我不行。你说你没有惧高吗？我没有惧高，但我不行，因为那个河太宽了。可是这些安排不会事先知道的，不知道。他们是私底行程，是私下集还是拍摄内容？拍摄内容。然后是从一岸滑到另外一边去。对，是小鲜肉带我们去，他安排的，所以我们不会知道。然后他就是说要去高空绳索，我说我没办法，我先说我没办法。然后呢，他就问心凌姐说你害怕指数多少？心凌姐好像说6。
1到10分，你说6，1到10，我说6。那艺文姐不是更怕？她艺什么都文姐就怕10啊，艺文姐是10，艺文姐什么都怕，她真的什么都怕，对，她这种男人比较不怕，剩下什么都怕。阿基，我记得你说8，我说8吗？哦，对，然后我说我7，我害怕那种速度有没有那种感吗速度跟那个一条绳子的那种，我害怕。大概多高的地方滑过去？很高，我们不知道这么高哦。我们这里就看2个山嘛，山的中间在上面一点点，然后从这里滑过来。很高，总长多长，落差多大？应该没有办法算，因为那时候已经看不到对面，看不到对面。那已经超过10楼了。绝对已经超过10楼，因为它有一个落差就是几十公尺这样过去，而且由高往低走啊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最好笑的是，我们那个小鲜肉他自己有惧高症，他安排这，然后他给我安排那个，我差点把他累死。一定要看这一集。差点把他累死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到现场以后呢，就叫我们教练就跟我们讲那个安全规则啊，哈，要挂绳索在身上啊，然后呢还要扣住一个怎么样穿装备啊？对，一个绳索要扣在那里，然后这样荡过去。人是坐着的吧？没有坐。就2条绳索在胯下这样，然后呢？对，然后就1条绳索在上面这样扣住。就这样啊？对，哇！我们装备都上好以后呢，我们就上了那个高台。钟欣凌，你这表情好像参加中原普渡啊！外景挑战经验谈，陈哥惹恼钟欣凌。我跟艺文在对岸，在对面，等了多久吗？等他过来等20分钟，20几分钟。反正就是跨不去那个坎就对了。然后我跟越重滑越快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做过啊。他当然知道，他有切身之痛啊。我们就上了那个高台。钟欣凌，你这表情好像参加中原普渡啊！我跟你讲，很恐怖。我跟你说，欣凌姐还是最淡定的一个，她还鼓励艺文呢，因为我说我先上这样哈，我就看他们说谁先上，然后大家都退后这样，然后都没有人讲话，我就。好吧，那因为制作人只要硬着头皮上，我就上去。我一上到那个平台，才看到那个山谷有这么高，我吓坏了。然后我看不到对面那个我要飞过去的地方了。对。然后他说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说我害怕。OK， 我知道了。但已经不能换人了，因为我已经扣上去了。然后我就在想说，这个跟我那1秒钟在想，这个跟我拍戏吊威亚有没有一样？所以我就自己这样荡就坐下去荡。哎。我找到了那个平衡点，对，支撑点跟平衡点，就好像吊威亚那只是没有屁股那个而已，这样，我就他超勇敢的，就给他荡过去了，这样荡到大概中间的时候吧，我就放一手了。他真的很大胆，你手还拿 GoPro 吗？他超大，没有，我不敢拿 GoPro，我就抓着那个绳索。有带东西拍着吗？我没有，有摄影师跟着我一起飞。啊，有一起？他有2个绳索，所以摄影师跟我一起飞，然后我就抓着那个绳索，本来很紧张，然后荡到一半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哇，好舒服哦，我就放手了。他很大胆，他真的很大胆。好了，这一下死了。怎么了？人家到点的时候要这样子，然后脚要这样子，才能这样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因为我放手了，所以我就转身了。哇！有人接你吧？有人没有人接。我转身了，我想说，我快到了，我怎么转不过去？因为我可能没有学过那个什么核心那些没有力气，我转不过来，结果我就背下去了。所以你是跌下去的，也不是跌，就滑背后摩擦哦。然后呢，你以为很痛，还好啦。因为它安全措施，它都是一些小的木屑跟软木。因为它那个到点的那个速度已经缓冲下来了啦。很难不转呢，因为它那个是活动的，很难不转。严艺文就没有转。哎呦，那很紧张哦。对，他第2棒是严艺文，是疯子啊！严艺文上去之后，然后因为严艺文什么都怕嘛，他上去之后，然后他就迟不下去。我就劝他，我就说人生啊都有一些那个挫折，都有一些过不去的坎。这个坎过了之后呢，你就会豁然开朗，就会海阔天空。他直接3字经骂我这样子。他真的很淡定，他说没关系，人生没有过不了的坎，你就过去就好了。真的，严艺文，然后严艺文就没事，严艺文就说下来，好可爱哦。可是我必须说，麦姐真的很厉害，因为到最后，因为我们2个太害怕了，搞得那个男嘉宾
他超害怕的。不是，艺文姐是，艺文姐也很勇敢的荡过去了。她荡过去以后就满山谷她生小孩的声音，满山谷生小孩，她是从头尖叫到尾。这个过程大概多久时间？不知道有30秒啊？有，这么远啊？很远，超过很远呢，超远的，超远的。然后我跟他越重滑越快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做过啊。他当然知道他的切身之痛啊。又翻白眼了。我就滑过就停不下来啊。你们知道我跟艺文在对岸，在对面等了多久吗？你不是说这就是等他过来看过去就好了？对，等他过来等20分钟20几分钟。因为我跟你说，当你要出去的那一刹那，你就想这样子出去，很简单，对不对？过不了那个坎啊。你看，我知道，然后可是重点是你要跨出去，那它很深哎，反正就是跨不去那个坎就对了。然后再过了20几分钟，你知道那个我看那个画面，他超好笑哦。山谷哎，他要进去了，他要下去了，他就这样，那个2个腿是抖的啦，在抖哇！然后那个小鲜肉就说：“欣欣姐，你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加油，来 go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我真的不行啊，太难了，那个太难了。就是这样就。”你会劝别人，自己劝不了。我怎么知道真的上去那一刹那？有时候就这样子，跟婚姻一样，进去之后发现不是这样。你刚刚说什么？剪掉啊！那个水很深啊。对啊，好不容易他鼓起勇气下去了，到点的时候，他也是背朝下，然后但是他翻滚了2圈，蹦。而且我弹跳其实很安全，但是我最后看我的画面，我真的很像一只黑尾鱼，就比如这样子可以上岸，他像脱落一样这样，砰翻过去这样子。哎，我好怕他哇，怎么中间刚才跳整个这样就会晃。地板没有啊。可是我必须说，我觉得这个节目很棒的原因，是因为我觉得这个节目真的可以完成我们很多梦想。比方说，我们有一次去秋田，去秋田的前一天的时候呢，前几天都还是就是他们想说秋田应该很冷会下雪，就没想到天气还不错，然后他们就想完了，我们安排的行程都是下雪的，就没想到老天爷保佑，前一天的时候下大雪，松德飞机降落的时候就是全部一整片的白雪，你知道雪白，大家就哇好开心哦。然后我们3个太开心了啊，就是到那里啊，一下去就开始这样对着雪那。你啦，就很高兴啊！不知道你一看到血又饿了。对呀，就接触。然后严艺文更过分，严艺文叫摄影师给他拍一个，就像中山美穗那个情书里头这样子，这样，对，好美哦，就超美的，你知道吗？雪地超美。好 ，anyway， 反正就第2天我们就去了一个很棒的一个山，然后那个是猎人的山，因为那个猎人他们是真的猎过熊的。他给我们穿了一个很奇怪的鞋，他就是像，譬如说那个竹子做的，对，竹子做的，然后那个鞋呢比我们的脚要大，对，所以呢走路的时候要脚开开，增加你的那个接触面。对，然后下面感觉像是有个4个铁钉，可是你知道它有多难穿吗？好，你看一个胖子这样子穿哦，好，鞋子这样穿，然后鞋子有厚度哦，哎，我爬不起来呢，我根本爬不起来呢，高了是不是？它有点高，不是因为它宽，他比脚大概，如果你是6号鞋，然后穿10号的鞋子，我在包覆感的吗？没有，因为他要夹住啦。所以啊，我爬起来了。对，然后就它其实是很难走的。然后可是发现走到雪地的时候，哦，有个好处，它可以把雪踏平。对，就是它那个圆的可以把雪踏平，你就不会滑。对，不是，但是踏着，你知道是要。你一定要开这么开嘛，对。可是你走着走着就会合起来嘛，然后合起来你就这一脚踩到这一只脚，鞋子了，卡到这在雪地里。对，严艺文，哇，你看摔下去了。然后最后因为妹姐先说啊，我的鞋子好难穿的，脱掉。妹姐说，哎，脱掉比较好走哎，你知道这个带头的。然后跟严艺文就说，哎，那我们脱掉好了。殊不知其实这都是智慧。就我们脱掉之后觉得哎 OK 对不对？可是没想到雪越来越深，然后陷得越来越下面。因为他们，譬如说陷到小腿，但因为我胖，我就陷到该边，所以当你爬起来的那一刹那，再下去的时候又到该边了，然后这边下来的时候，他又到该边，为什么该边好冰哦。日本出外景圆梦，真相大白变阴影。在
雪地里头，我说好想在这里吃刨冰哦，我就拿出我的巧克力糖浆，巧克力那个，然后还有台湾带的那个甩鸭瓜，要不要切个冰砖出来啊？对好可爱哦。我们很可爱，然后就觉得哦，完成了一个梦想。可是不是有人也会在雪地尿尿吗？啊，你真的还假的？有很多狗尿。然后这边下来说，他又到改变，为什么改变好冰哦。完了，那可以保鲜呢。就我终于快要回到猎人小屋的时候的那一段，然后我就说我可以完成我一个梦想，是什么梦想？我说好想在这里吃刨冰哦，然后就拿了我那个，而且你知道在雪地里头，其实走到全身上浆吗？有。我就把那个我的背包拿下来，然后背包后面已经全部都是，我就拿出我的巧克力糖浆，巧克力那个，然后还有台湾带的那个甩鸭瓜，台湾带的那个栗咸，然后盘子，而且你知道那个猎人有多酷吗？他因为他随身都有倒一些这，他就把上面的那个铲掉。然后我看他上面的脏血铲掉，他太适合去当，他就去挖里面的干净。他适合开苹果汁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他是然后他把那个糖浆撒在上面，然后干粉滴撒在上面，我们就这样吃，哎，完成了梦想。对，好可爱哦。而且下大雪，要不要切个冰砖出来啊？对好可爱哦。我们很可爱，然后就觉得哦，完成了一个梦想。苦中作乐，苦中作乐。Toyota，你在日本有吃过这个雪地雪地冰？不会加一点什么东西，直接这样子吃，口渴就吃冰。可是不是有人也会在雪地尿尿吗？啊，你真的还假的？有很多狗尿。那你没有，那你没有，没有柠檬口味，柠檬口味的。熊啊，会不会有熊尿？也有可能，说不定是猎人。你血这么厚，你吃不到血，你熊尿的啦，吃不到的。也会吃的。对对对。你们外景有吃到什么特别的，或者玩到什么特别的？因为我有做一个美食节目嘛，对。然后我就有一次我外景局那个时候访问了一个庙的董事长，他介绍自己的庙之后，也就是说就是他带我们去吃他推荐的一些餐厅，OK。然后那个是整天都吃东西，其实已经我们没有饱了，不饿了，但是有礼貌嘛，就是要。那他推荐的餐厅也在拍摄行程里吗？有一点花絮的方式去拍，对，先拍那个庙，然后用花絮的方式拍那个他介绍的其他餐厅，然后我以为是这庙附近的都是一些小吃，结果他带我们去吃一些台菜餐厅，哇，这种圆桌的，一桌的摆满的，然后也有邀请他的朋友来，我们完全不敢拒绝嘛，因为前面制作人特别交代。那个是大哥的，制作人知道我的个性，我怕做一些很失礼，所以他又特别交代他是大哥，千万不要失礼。OK， 好，我就乖乖的就好。就我说哦，好，就吃，真的已经饱了，在硬吃的时候呢，就会筷子放下来嘛。筷子一放下来，你不要客气，你尽量吃，就那个菜都在放。硬吃，然后后来就是真的快不行了，那个菜都已经到这边了。而且你又那么容易拉肚子的人，你怎么知道？所以我就去厕所，边拉边吐，上下都直接全部卸掉。双管齐下耶哇！真的，然后再回来继续吃，好不容易吃完了 ，OK， 差不多解散了，哇，他继续带我们吃，好可怕！你活得很辛苦，对，你有没有后悔来台湾发展？没有，都是一个在日本就不会这样子了，比较少见，对，所以是一个特别的经验。因为台湾店家都很热情，对啊，很热情，对啊。这个他热情的不是店家，是地方有利人士，对，也是都热情，对，这台的那个热情才厉害，很难得这个机会。好，张立东压轴，来，好不好？来，你的外景节目做几年？还有外景节目哦，前后7、8年吧。哦，7、8年了。好，外景受伤是日常，因为我刚刚你说被林莎骗那次啊？不是啊，那个是情伤，情伤不一样。没有，我们也不是只有比如说跟女生啊那么开心的啊。其实大部分外景都是，其实因为你在外面嘛，都是要付出体力。像我们有一次在录那个，也是像因为你们刚刚有说那个高空那个溜索嘛，我们是高空你要人走过去的，就2条绳子你扶着，下面有1条嘛。这个啊，对，然后高空的嘛，对，当然你有做防护措施嘛，那个很高，因为那个会晃，对不对？你一开始然后走到越后面会越晃，那因为我们前面我们那个就是上面要放个水，然后你走过去，水剩越多的就越赢这样。
因为前面呢，大家呢都好像好像很 OK，那制作人就看着这样就觉得这没效果啊，他就开始安排我们的那个工作人员，我们换我在走了，我在走，我就觉得怎么开始晃比较大了，我回头看2个工作人员在那边，他们在绳的一开始那边晃嘛，踩，然后你就会晃，你的绳子就会很晃，就会开始摆荡了，开始摆荡超大，到后面我已经是一条腿已经在外面了，我已经回不来了，然后我就整个砰就掉下去了。我掉下去，有安全绳啊，有安全绳没事啊，对啊，安全绳，因为我下去，那你的该边不就上去了吗？不是我闪过，然后我是这样下去的，侧的，向这里吐过去嘞，因为它那个是钢索，对啊，然后就这样下去，钢缆，然后因为那时候开始下雨了，大家都说好好笑，大家都在笑，然后赶快要录完这样，然后我就觉得怎么有点痛。然后我就觉得也还好，就是可能就是稍微这样。我那天晚上回家，然后我就要洗澡，我就觉得我就脱掉，我就看我这边啊，全部都是淤青跟挫伤。好严重哦！有照片哇，那全部。你这边好严重哦。对啊，因为那个是深层的那种。那还破皮了吗？没有破皮，就是那种重度淤青。重的淤青啊。对。好痛，好恐怖这个。那个超严重的。哎呀！然后这个是别的，这个是因为我们那时候也有玩那种别的游戏，这是大腿内侧，对，我们在玩就是打你的大腿，你不能出声音，一出声音就输了，然后就用什么打？哪里不出声音？就是用手啊，打你的大腿内侧嘛，然后你的队友，你的简直敌对的人，你不能出声音，就不能笑出来了，打到你就是出声音就输了。要人痛，对，那我们是抽球啦，也是运气的一种。你如果抽到 safe 的，你就不会被打。天哪！然后那时候因为打我的人是那个志强哥，陈志强很高啊，他手这么大，他手大概比我多那么多哎。然后你会不会太夸张？没有这么多，他手真的很大，你要死来他手真的很大，大你1公分2公分，了不起大这么多，你就疯了你。然后那一天也很好笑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穿一个那种热身裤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热身裤就是啪一扒就扒掉，就直接大腿就肉色就看到，然后就这样砰一下下去，马上3秒钟，立刻就像那个出痧这样，哇，就立刻出痧了。外景节目好看好听，却让陈格逼疯老少女。吃乌龙面哦，他吃一只吃到。我刚想说，我就睡着了，不知道。这些都是在节目里可以看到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歌很好听啊，我们的歌很好听，歌很好听。你们节目有主题曲，绕我一直绕，我一直绕，我一直绕，是绕来绕去绕，还是年纪一直老啊？绕啦！好了，我就聊你了。好，哎呦。一下下去，马上3秒钟，立刻就像那个出痧这样，哇，就立刻出痧了。微血管然后破裂，那我就变这样。哦，这是个手掌，对，手掌回家就变这样，哦，这力道很大哎，很大。是啊，这应该痛，我以为他是撞到什么东这要2个礼西，拜才会消吧？而且这个痛到会有点想翻脸吧？对呀10年半个月应该。会有点想翻脸吧？那个不会啊，因为可是问题是那个真的因为我本身是容易受伤被看到的体质，哦，就是可能皮比较薄。对，哦，有人的淤青是容易反映出来的。对啊，但是出外景拍着拍着可以睡着，我也觉得睡着超丢脸。睡着。因为妹姐之前遇到一个节目太无聊啦。不是啦，我到最后一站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感冒了，他们就跟我说，哎，妹姐，那我们有去药妆店，我们有买很多感冒药啊，什么啊，给你吃这样。我说这个感冒药不会睡着吧？他说不会。然后我就想说啊，那赶快吃啊哈，后面还有行程。一吃完我上车以后要出发，我就在车上马上就想睡，对，太快了吧？但他们都说不会啊，可是我就睡着了。然后去出任务的时候，他们都在洗刷刷啊，我就在那里。我跟你说，他吃完那个感冒药之后，我觉得他是平常不吃药的人，所以那个反应会很大。所以有一次，终于我们坐在室内头吃乌龙面哦，他吃一只吃到。
我想说，哎，我就睡着了，我不知道我自己睡你才这么年轻哎，怎么70几岁的反应已经有了？药效，他真的很惨，他直接他们都跟我说那个药不。不会睡啊，可是他们都不会睡，我吃了就睡了。真的。所以到时候我们就安排一个行程，说，哎，我们去骑小车，你天哪帮把车子开回去那个原来的饭店的地方。哎，这样原来我躺在那里睡。对，他在那里睡着。可是实境节目的优点就是。发生什么事就见招拆招啊！对，这些都是在节目里可以看到的，没错。是啊，这个新节目呢即将推出第二季，妹姐介绍一下来。 11月17号台视，每周日晚间8点到9点。睡，对，没错。当日的那个9点到10点是在8大戏剧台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《老少女》第2季，希望大家多支持，谢谢。所以这集有乌克丽丽的元素吗？也没有，是我们觉得他很可爱而已，很可爱。纯粹好看。我以为是写资讯。然后我们歌很好听啊，我们的歌很好听，歌很好听，你们节目有主题曲有我们自己唱的。你们自己唱的。对，哦，你们唱一下副歌来听听看。真的吗？来，来副歌，1、会唱吗2、3，绕，我一直绕，我一直绕，我一直绕，明明还在喧闹，下一秒却找不到人停靠。很宇宙人呢，是不是？很宇宙人的风格。一直绕，是绕来绕去绕，还是年纪一直老啊？绕啦，绕来绕去啦。我一直绕，我一直绕。越来越老。好了，我救不了你了。好，哎呦，这第一次拿这个就要把它弄破。那个好像相扑的那个。我们帮观众问的哎，哪有人家自己承认我一直绕，我一直绕，老少女。你走心了，你走心，自己心里有疙瘩，听这个歌就有问题。对，要成就一个精彩的外景节目很不容易，因为为了呈现最好的画面给观众，制作单位跟主持人是要吃足苦头的。当然也正因为有观众朋友的热情支持，才能让这外景节目的主持人呢有这份的不放弃的热情，更期待呢在座的每一位都能够探访更多美景，介绍更多新鲜的事物，带给观众不同的视野跟感动，好不好？靠你们。坚持下去，做我们的眼睛。好，你们一定有机会再碰到更高的滑索，你会过到让你更堵然的生日。女王大人，下次再见。老少女姐姐，长大谢谢，恭喜你。快订阅未来中文台 YouTube 频道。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。